为了感谢拉拉爸志工团队对社区以及文件站的关怀以及照顾，市长魏家贤特别邀请他们一起来看电影，选择在1986年获得坎城最佳影片的影片《教会》，而这部影片在当年也获得了奥斯卡最佳摄影奖。市长魏家贤肯定志工团队为花莲的付出，透过电影欣赏也表达他对志工团队的感谢。星期五的晚上，喇喇爸志工团队的伙伴们在秀泰影城集合要看电影，市工所同仁贴心的准备了爆米花、鸡排、小笼包还有饮料，让志工们可以享受看电影吃零食的乐趣。而对于市工所的用心，陈阿妹代表志工队表达感谢。很高兴今天市场邀请我们喇喇爸志工观赏电影，我的团队全部都到齐了，是，感谢。平常很少机会看电影，像我都很少来看，今天早上还来看在哪个位置，对，很开心的，对，对，很开心，对。市长魏家贤表示，喇喇爸志工队常年来在部落里为族人服务，值得敬佩。这次特别精选了一部具有族群故事意涵的电影，让志工们来欣赏，希望可以引起深度共鸣。过去在中南美洲经历了非常多外来的一个殖民跟移入，那教会这部电影就是叙述着一群传教士，他要把所有西方文化的精神带到中南美洲，可是部落里面有部落自己的文化，部落自己的信仰，部落自己的一个医疗系统，整个社会系统，它有属于自己部落的。我看到那部电影的时候蛮震撼的。其实往往我们想到好的东西要放到别人身上，不一定代表对那个族群是好的。看到台湾现今的原住民族群不只是面临到这样的问题，是不是我们更多的孩子愿意站出来学习自己族群的文化，也希望每一个孩子记住自己祖先的文化，不要忘记自己祖先的文化。教会这一部影片叙述着18世纪天主教耶稣会赴南美传教的故事。市长魏家贤希望每个人都可以记下自己不仅具有传承文化的责任，更要大声唱出属于自己族群文化的歌与精神。记者惠焕是报道。